西江月·重九，宋·苏轼。点点楼头细雨，重重江外平湖。当年戏马会东徐，今日凄凉南浦。莫恨黄花未吐，且叫红粉相扶。酒阑不避看茱萸，俯仰人间今古。这首词的意思是说，楼外点点细雨飘洒，映得江上烟雨重重，遥想当年在东徐相会戏马，看今天我独自一人在南浦，分外凄凉。不要怨恨黄花未吐露芬芳，不如依傍身边女子。酒兴阑珊，无需看那茱萸，古今事不过在俯仰之间而已。